子以四教，文、行、忠、信。现在有些研究孔孟学说的人跟着新时代走，他们说孔子是非常科学的，在当时孔子就有分科教育了，他们对学生们有文、有行、忠、信四门类别，好像现在分科分系的教育法，这是说笑话了。孔子教育的宗旨是这四项，第一是文，包括了知识和文章，也就是广义的文章，文章的文采、字句、条理、章是连起来的一大篇文理。狭义的呢，是指文字作品叫文章，这是我们后世的观念。在春秋战国时代，文应该是广义的文章，包括一切知识和文学。第二是行，文章好，知识好，充其量变成文人。学者们要注意，古人早就有文人无多行的说法。所谓文人多半无行，就是说知识多了，正理歪理条条有理，因此凡事满不在乎，变成了名士风流大不拘。还有往往文章写得好的人并没有什么实际的功业。看中国三千年来文学史，文学造诣高，诗词歌赋都行的人，在事业上并没有什么了不起之处。以诗人来说，杜甫、李白等在其他方面就没有什么大成就。在工业上有成就的人，不一定文学是好的。不过，像唐代的几个皇帝，文章、诗词都非常好，尤其唐太宗诗做得非常好。不过他不肯做，书法也好，所以唐代文学好是帝王们提倡的。宋朝的儒家理学讲得好，推其原因也是受宋太祖的影响。赵匡胤本身就内行，所以说转移社会风气在于一二人者，但不是你我一二人。这从历史上可以得到很多证明，但有功业的人，他们的丰功伟业又往往盖住了文学上的才气。所以孔子四教中的行，也不是单指普通的操行，而是指一生事业的成果。然后讲到第三的忠，不是唐宋以后所讲的忠于某一个人的意思，孔子讲的忠是对国家、社会、父母、朋友任何一人一事答应了的话就贯彻到底，永远不渝的诚心。对一事一物无不尽心者谓之忠。第四是信，就是有信义。这是孔子教育的四个重点，不能够分开的。如果说它是分科了，那就是笑话了。所以文、行、忠、信并不是四科，以现代观念勉强来解释，应该是它的教育中心。文包括了文学乃至一切学问的完成，行狭义的是行为品德，广义的是事业的成果，忠和信是内心的修养，是人格的造就。